上帝和亲友面前见证，这对男女现在就要结为夫妻，不要忘了这一切是多么的神圣，你愿意生死苦乐永远和他在一起，爱惜他，尊重他，安慰他，保护着他，两人重新建立起美满的家庭，你愿意这样做吗？ Yes I do。 听我说，手牵手一路到尽头，把你一生交给我，过去明天更多回忆，今天你要嫁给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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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整个宇宙浩瀚无边的情
许会笑着哭，但那人是你，所以不怕哭。幸福。